很感动，因为其实我有参与就是设计里面的东西，然后那天我们一起设计到就是半夜，我跟摄影师，然后我们就这边排版什么什么的，然后就觉得哇，真的看到的时候跟在电脑上看到构图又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件事情，然后加上里面有一些我的文字配上照片，然后感觉好像又有异曲同工之妙，就会觉得哇好特别哦，自己终于出了一张专辑，但这又并不是我从小的梦想，当真的误打误撞走到这一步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好，就是很惊讶自己怎么会如此幸运。